现在要录制的是电脑辅助设计实习第7周进度的第2个任务 Server Space 的绘图认证。那我选择画的是第3题。那首先先长出它的元素，定义它的尺寸。然后长出厚度之后，给厚度的它的高度。然后回到草图继续绘制，在旁边绘制一个方形。定义它的尺寸。让圆跟点重合。然后长出厚度，定义它的尺寸。回到这边继续画草。定义它的尺寸。然后长出厚度之后，用反向进行涂料。那这样子就完成。这边把线全部移除，这样就完成这次的草图的零件绘制。